玻璃焚火台开箱。4片板子，不锈钢的，很重。然后这个是接炭火的，接灰烬的。4根玻璃，4片，它可以变成透明的，或是全不锈钢的焚火台。它可以4个都是平的，平贴在地面上做关火用的，或是架高变成焚火台，把它支架架高，这样子，重量颇重。不锈钢焚火台，那今天我要用玻璃的焚火台。漂亮，这样，这个套件就是烧柴火的时候会烧木炭，放在这边，这样子，然后木材。其实还有一个套件，就是关火用的，这个关火套件，放酒精，然后呢再加上这个，然后这边点火。然后旁边还有这个石头，点火起来，这边酒精就燃烧，就是关闪火用的。那不要用的时候呢，用这把它盖起来，灭火的，这是关火套件。钩取的小叉子，这个这样子，然后盖火，然后还有附这个石头，撒在这边。